大家好，我的名字是微微。我今天在英文教室教英语。我的英语课本里面有让老师有贴一张纸，我还在那边慢慢的看这张纸，它上面写的是字母。本来老师要跟我们说，但是他觉得用说的记不起来，要给家长看，所以老师就用纸印。